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叔亮哥。北京时间7月19日2024年深圳市第11届运动会正在火热进行当中。今天给大伙介绍的是 U12 女子800米决赛的比赛，而今天给大伙介绍的主角就是来自罗湖区的陈静妍。现在的陈静妍年龄才只有12岁，还只是一位小学生。据说陈静妍以2分21秒83的成绩破纪录夺冠。赛前陈静妍的个人 PB 为2分21秒63，这个成绩已经轻松达标了国家二级运动员2分26秒的标准。可以说这个成绩对于这个年龄段也是非常炸裂的。结果到了本次决赛，陈静妍再次有着非常惊艳的表现。本场比赛陈静妍的最大竞争对手只有她自己。比赛的时候陈静妍出发非常不错，处在领先的行列中。赛跑出没多久，只见陈静妍就开始发力了。陈静妍很快就冲到了第一的位置，接下来只见陈静妍开始上迎狂飙，这也一下子就将身后的对手甩开了。400米结束的时候，陈静妍遥遥领先处在第一位。这个时候陈静妍已经领先第二名选手10米远的距离，但这个并没有结束。接下来只见陈静妍继续在奋力加速，比赛进入最后一圈的冲刺阶段。只见陈静妍继续展现她无解的个人能力，继续在疯狂冲刺。陈静妍这次要上演800米全程冲刺的节奏，由于陈静妍这最后400米上演了再次加速，这也进一步拉大了和身后选手之间的差距。当然比赛将最后100米转为指导教练的时候，陈静妍遥遥领先处在第一位。这个时候陈静妍已经领先第二名选手30米距离。接下来只见陈静妍开始展现她的超强或者加速能力，继续在疯狂冲刺。只见对手们直接被她拉爆了，陈静妍的恐怖不平也是非常让对手们汗颜的。最终陈静妍甩开对手50米远，以2分21秒83的成绩无悬念夺冠。陈静妍这个成绩不仅打破了该组别的世运会纪录，并且再次轻松达标了国家二级运动员2分26秒的标准。陈静妍这个成绩也比大学生800米体测满分的3分10秒都还要快，可见未来也是可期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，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我们下期再会。